同学们，大家好！这堂课我们一起来简单了解一下历史中的生活陶艺。纵观中国陶瓷艺术发展的历史，每一个重要阶段的发展变化都体现了陶瓷与生活的关系，体现了材料、工艺、技术的进步和重要作用。从新石器时代的陶器发展至明清时期种类繁多的陶瓷器物，它们共同成为中国传统陶瓷艺术和文化发展历史的物质载体。当陈设性陶瓷从日常生活陶瓷器物当中分离出来之前，从某种意义上可以说，陶瓷的发展历史是物化于用之美的陶瓷器物史。从一些在历史中出现的生活陶艺，我们可以看到它们当中有一些在功能和形制上一直为我们所沿用，一些由于我们饮食习惯的变化而发生了改变，或者有其他新的材料所替代，而另一些由于人们生活方式的改变而退出了我们的日常生活。例如陶龟，它是新石器时代晚期龙山文化当中常见的一个器物类型。我们所看到的这些陶龟主要是用于煮水、煮汤羹或者是温酒的炊事用具。它们的造型是鸟，是采用模印的方式来成型的。从这类器物的造型可以看出，原始社会的陶工们是在保障器物功能的基础上，将鸟这一图腾崇拜对象以一种美的形式融入到器物的造型当中。随着人们生活方式的改变，这一器物样式便逐渐消失了，而被其他的器物所替代。三国时期的青瓷簋是盛装食物的器具，功能相当于我们现在用的大碗。隋代这件白釉盘4个足呢，是由圆环制成的，它的形制非常的特别，可能是用来盛装菜、水果、干果等食物的一种器皿。而从5代时期的这件白瓷碗，我们可以看到其用途和我们现在的碗应该是一致的。灯台、烛台在我国历代的陶瓷窑口都有生产和制作，这一器物形式充分说明了和过去人们日常生活照明方式的关系。当电灯使用普及以后，日常照明的灯具就从材料和形制上都发生了巨大的变化。商代出现的原始青瓷到东汉时期已经发展出成熟的瓷器了，瓷制生活器具开始大量的出现，酒具也不例外。历代陶瓷酒具器物类型种类呢和造型是非常的多的，具有不同的功能。盛装酒的有牖，贮存酒的有瓶，往酒盅里注酒的有直壶，饮酒的有盅、杯、盅等等。伴随着制瓷技术的不断发展，瓷制器物在唐代形成了南青北白的这样的一个发展面貌。北方以邢窑白瓷为代表，南方则以越窑青瓷为代表。这件5代时期越窑刻有莲花纹的这个碗和托，和这件唐代定窑白釉莲托把杯，都是喝茶用的器具。历代茶具器物类型形制丰富多样，随着饮茶习俗的变化以及茶文化的发展，茶具的形制功能也发生了一定的改变。文房用具是我国陶瓷历史当中常见的器物类型之一。六朝至隋代，瓷砚、水柱、水盂较多的出现在人们的日常生活中。这是西晋时期的一个带盖的砚，这个是南朝的青瓷水柱，这是唐代长沙窑的一件带流的水盂，这个洗是宋代官窑的产品，它们都是文房用具。这些器物在我们今天的书画领域依然的会用到。
所不同的只是造型样式有所变化，而瓷砚台基本上是被石砚所替代了。宋代是我国制瓷史上一个繁荣的时期，多种瓷窑体系并存，官窑、汝窑、钧窑、哥窑和定窑共同成为宋代的5大名窑。同时期，池州窑、耀州窑是当时较大的2大名窑厂。这件宋代官窑的冠耳瓶，这个花盆是宋代钧窑的产品。这件海棠形花盆是宋代哥窑的产品，而这件是宋代定窑的白釉刻花瓶。这件青釉刻花瓶是宋代耀州窑的产品。从这些器物中可以看到，花盆、花瓶是当时人们生活当中常见的器物类型。元代景德镇青花瓷的出现，改变了宋代制瓷业的生产遍地开花、百花争艳的局面，为明清2代瓷都景德镇的建立奠定了基础。自明代开始，御窑厂在景德镇设立，制瓷技术突飞猛进，景德镇逐渐成为我国的制瓷中心。这些青花、五彩、斗彩、粉彩瓷器都是为日常生活需要而生产的器物，可以说涉及人们生活的方方面面。我们所看到的这些生活陶瓷器物，从材料、工艺、造型和装饰，再到功能，随着时代的变迁以及人们生活习惯和生活方式的变化，呈现出极为丰富的面貌。这些由陶工们手工制作完成的生活陶瓷器物，在满足人们生活所需的同时，也反映出人们所处时代造物观念和审美意趣。这些生活陶瓷造型各异，装饰工艺和方法丰富多样，不同窑口的材料和工艺有着各自的特点。历史中用途广泛的生活陶瓷器物主要有食器、茶器、酒具、灯具、文具、花器、香具等器物类型。它们在发生演变的同时，其中一些器物的功能、形式依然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沿用着。